OK， 首先跟大家说，看到片头，大家先不用太担心，Anson 暂时是没有事情的。那其实 Anson 呢，自己一直以来都有过敏的问题，再加上家族有很多心血管疾病，然后最近自己又变胖，然后就变成呼吸道有一些状况发生。那默默也是半夜有好几次都发现我没呼吸。对啊，然后打呼又吵得要命。一躺下去呢，我就会瞬间啊，就是变猪。不是变猪，就是完全没有意识的状态。那通常呢，都是另一半呢也会深受影响，因为呢，我可能有呼吸中止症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我之前有一支影片，就是车子撞凹的那一支。其实默默那时候坐后面不知道，但我自己清楚，我为什么会 A 到墙壁，很有可能是因为我那时候已经闪神。那我们有在Google 上面搜寻到一个地方叫不打呼俱乐部，我就先去问到底是发生什么事。不管如何啊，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有很多都是说是要去医院睡，但是现在要考量到疫情的关系哦，所以现在有这个仪器。就是测试的仪器，可以寄到家里，然后你就可以自己做一个测试，然后就是要睡4个小时啊。那检测完呢，我们就会去医院问问看医生，到底我们有多严重，不是我们，是我有多严重。那我们就直接去到看医生的那一天 ，Let's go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呢来到了桃园长庚纪念医院，那我们来到了叫做睡眠中心哦。今天我们其实就是要来看报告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去。我们真的要想办法解决，因为其实真的蛮危险的。我刚刚开车，我也觉得我很想睡觉。那我们就要请各个保险业务可以跟我们谈。今天他是主要的这个哦，不是你吗？我是受害者，他是受害者，没错。我们欢迎陈医师。那对我们今天不会准备水盆，所以没有关系。OK， 好，要安全的回答。我其实一直以来睡觉都会打呼，你认识我这么久，应该是吧？对。但是他认识我的时候是瘦瘦的我。还没这么胖的时候，真的啊？他那时候不打呼吗？也有打呼，比较小声一点哦。没有小声，差不多。也很大声，呼一呼，然后会没有声音，对，然后突然又很大声，对，这是很典型的呼吸中止症。对，就是其实太太在旁边听就可以诊断了。所以他是 VIP， 所以其实我基本上已经是确诊的呼吸中止症的患者。当然，我们还是会看看有没有其他的可能性。就是说你有呼吸中止，有1/3会高血压。这里有一部分治疗好就会回来正常。那我请问你啊，你说你以前精神好，跟现在不好，这以前是多久以前？生小孩以前。又不是你生小孩。这以前这个时间，你体重增加多少？我应该有10几公斤哦。10几公斤，我们发现就是胖得快的人，因为你增加的都不是肌肉，都是脂肪。对。所以这个脂肪是很瘦的，所以有些堆在喉咙的地方就会造成阻塞。我已经很久没有躺着睡了，我几乎都是侧睡。以这个报告哈，你是做那种比较简易型的，是。其实，在现在疫情的期间，我们都推广在家里这样，因为你比较严重一点，所以他这个报告你会发现说，这个是呼吸的部分，这里都会很不规律。这一段就稍微好一点点，可是这一段快天亮这个时候5点的左右。你看氧气下来上去，下来上去。睡着以后，我们刚刚讲打呼，然后松掉了，把舌头塞住了，塞住之后你会缺氧，缺氧你会醒过来一点点，对，然后舌头又有力气，又可以呼吸，所以它是很典型的这种中止呼吸缺氧。这个氧气呢，你最低啊可以掉到79，这是血氧，血氧最低79，我的正常人大概都95左右，70几，其实我们在加护病房低于90。我们就可能要急救了啊，因为他睡着不需要这么多氧气，所以才勉强可以接受。反而我睡得越熟，我的状态越糟。对，那你就一直恶性循环下去。其实虽然你觉得有睡很多，对，7、8个小时，可是都是在缺氧啊，其实是没有办法深睡。虽然这个不是那么精确，可是大概
1个小时你会平均停止53.9次53.9次，停止一次大概是多久至少10秒以上。 ？10秒以上算一次。可是会多久是不一定没有错啦，因为比较精准的检查可以平均算出来你多久啦。意思是说5次以内算是正常。对，我是10倍。 10倍。那因为这个如果没有治疗的话，以你的严重度，终止呼吸以后，心脏病、中风，正常的6倍。其实目前除了减肥以外，最重要的其实会先用一个叫做蓝牙呼吸器。哦，蓝牙呼吸器呢，它的原理我们叫做空气的支架。一戴了就会很有感觉。对，如果你戴得好了，有戴好，戴1个晚上，第2天起来就跟我形容说，好像世界又变彩色。哎呦，真假的？真的啊，这不是我讲的，是病人跟我讲的。就说他会觉得，我怎么头脑又变得比较清楚？老婆会觉得老公变帅了，变得比较，这个是目前最有效。在全世界来说，85%的病人都是用这个呼吸器。那他就是要一直戴着吗？就戴到你减肥成功。OK。对，就是这台机器。OK。所以它长得有点像 Siri， 你知道吗？就是那个苹果的那一台垃圾桶，对，垃圾桶，苹果的垃圾桶。我原本以为它很大台的那种。以前是很大台，以前是很大台，现在都太进步了，所以现在都比电话还要小台。哦，还蛮 Q 的，放在家里其实它也会是蛮漂亮的一个装饰。呼吸器的话，它就是平常使用就放在床头，就是这样放着就可以了。这样放着就，平常你用的时候它是会这样，就是基本上没什么事。那这里的冷气比这个还大声，对，还是蛮小声的，但是它其实很小声。只要做一件事，就是睡觉前戴好面罩打开，然后起床关掉，拍掉就可以了。好，就这样。那我们来试试看。然后它这个戴的话，就是你只要擦一边，然后大家这样子的手势，你就是直接。哦，所以不用硬要刚。不用，你不用全部都把它拔掉，就拔一边就可以了。看来我是不用担心我不适应的问题。感觉你还蛮适应的。我觉得蛮熟悉的，还不错哈。因为这里是软软的啊，是它没有那么。然后我帮你按开。好奇怪的感觉哦。正常的鼻子吸，嘴巴要闭起来。嘴巴张开干嘛？等一下，我觉得我的嘴巴闭起来，我的头会像气球一样长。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还不错，蛮舒服的。这样子用，你不会睡着了吧？不会，没有那么困。就我开车的时候要带着。OK， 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实际回去用1个礼拜，然后再回来找陈医师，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到底有没有变帅，变瘦，不对，没有变顺畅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下礼拜直接看使用1个礼拜后的结果。Let's go。大家啊，一转眼2个礼拜过了，我有没有变瘦一点？看不太出来，就是没有。对，好啦，就是真的这2个礼拜的时间用呼吸器，然后我有在控制自己的饮食。我必须说呢，整个精神好很多。基本上我觉得戴起来不舒服这件事情，我要先跟大家讲，其实是还好的。因为有些人其实会很担忧说，我睡觉一直这样照着会很不舒服，但其实我觉得没有。有时候我会可能睡一睡我就这样张开嘴巴。一下就，然后就冲出来。对对。可是睡眠人本来就是闭着嘴巴睡才是正常的，是。一开嘴巴本来就是不正常。因为习惯，现在才知道说原来我有一个习惯是我没办法闭着嘴巴睡觉。那是因为你有呼吸中止症。那所以呢，如果你戴了机器以后，它气把你打进去顺了，那其实嘴巴会自动合起来。对。好，那这样子才是符合人本身自然的呼吸、睡眠呼吸的状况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报告，我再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我觉得真正有感的是哪些地方。那这个资料很重要，要分2部分，一个是
summary 就总结。像这个就是你的 summary， 是每天的记录。这个是第一个。哇，他这个好赤裸哦。通常人家应该都是从这10点左右就会开始黑一条，全部都是从2、3点以后才会开始的。到你这样子的一个 summary， 我就知道应该是不会戴得非常舒服。第一个，你看你使用的时间都不是很固定很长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其实你睡眠的时间除了很晚以外，还不是很规律。戴得好的人都是10睡，然后睡到定时起床的时间。然后我第一天是门诊回去，一天就是可能是我近几年来睡得最好的一天，睡到早上9点。对。那天一起来的时候，我就说，我觉得我的这个精神完全不一样啊。这一次平均是2.5，所以你之前检查是50几次，1个小时听50几次，1个小时2.5次。正常的人是5次以下就算正常。这一次一戴机器的时候，你就回到正常。最满意的是睡在你旁边那个人。有吗？没有打呼声。对，你觉得安静。对，一开始使用的最前面，一定要回来看这些部分，才能够去知道你为什么戴得好，为什么戴不好。不过其实我必须说哈，对于第一次使用的人来说，你这个已经是80分以上了。他真的有帮我打分数，我以为医生就是讲好听一点，让你就是开心一下，就真的有90。我相信呢，有很多的夫妻，当你发现你的另一半呢，就是疯狂的打呼，有时候会忽然停止呼吸，或者是你自己本身感觉到睡不好，然后你会开车无法专注啊，想睡觉这些状况的时候，我们这次是在网络上找到不打呼俱乐部，就是专门在协助像我们这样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受不了老婆打电话过去的时候，请把我老公带走。我会把连结放在下方说明文，大家就可以自己去多了解一下。那里面写的蛮详细的，就是你可以先自我判断一下，那有什么疑问就打电话过去询问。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，记得给我们一个赞，并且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给你身边那些打呼非常大声，你觉得想把他杀掉的朋友。那最后呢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 Facebook 还有 IG 以及我们的陌生夫妻好物团购社的社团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。拜拜，对不对？90分，资优生啊！我考试以前都没考那么高啊！拜拜。哦，这样就你近一点，你看啊，你录我嘴巴的声音。你有风吗？有风嘞。那你儿子头发湿的时候就过来这边帮他吹啊。